只要咱想要去做，就有法度。哦，所以王阳明先生是甲互我讲过，讲一项，心全了业一业情，心全了道一道性。哦，你问讲，咱两个是做啥物？哦，你拢专心家己做啥物？该做你就去做。咱来讲，所以来了解，这浅显。所以佛就是为凡夫化道，颠倒执着之说。佛呢，都是为咱凡夫化道。咱今仔就是受命嘛，才变成一个凡夫啊。去变苦无了，佫无了把咱蒙蔽。咱伫遮看到这景，迷伫这景。看到这物来爱这物，所以咱伫遮从拢迷昧伫遮，就等于。所以佛就是为咱这凡夫，这化道，无得到真传这人。即个颠倒执着会讲的，这人呢，凡夫甲化道拢来到遮，就到遮来，拢颠倒执着会讲的。所以也有为小圣人之说，还佫有一款人，较未解赞的人，较会解赞的人，无去咧追求的人，来讲的。因为他们都执着邪见之上，因为因这人是着这迷昧去了，因为偏见，因为邪见，认为就是正常代志。强善比较的这个颠倒，强善比较的这个颠倒，对看作唔对，唔对看作对，比较的颠倒，但伫遮迷昧，但唔通变。如凡夫颠倒是啥？以苦当乐，用苦作乐；以无常当作常，以无常当作常啊！讲咱来轮回是正常，咱出去做动不正常的啊！以无常当作常，以无我当作乐，无我的境界当作这个就是咱；以不净当作净，咱这个心无净。咱家己就拢讲，我心安怎都安怎呢？该安尼分家开吹牛皮，这拢家己的就对啦。而小人呢，颠倒，小人的颠倒是啥？以乐当作苦，以乐当作苦；以我当作无我，以净常不净，以净当不净就对啦所以佛在这凡间内面呢，特别提示要如何化度偏见。佛伫这凡间内面甲咱提示你如何化度这不少的偏见。以苦为乐，以无常或者常，以无我或者我，以不净或者净，以乐当作苦，以我当无我。以净当不净，这个比较所以不伫个凡间特别咱提示，要如何来化咱的这个凡间。而明别说出涅槃所苦以为，不迁别相，咱来去甲了解了，咱就明白讲涅槃间，说出涅槃间。所苦以为，无前这个相，这个名甲相，安稳名乐，安稳就乐，安稳就乐，自在名我，咱真正迄个自在本，就是咱本来的我，无我就前，你会当看到无我境界，你若是真正有去互这物件理解。安尼叫做真正，但是你只是依佛所说，如做违背了佛所说的教义，这叫做欲做但正，这个讲你违背了佛所讲的教义认为烦恼断灭当物件，该上有我，你认为讲烦恼断灭的物件。拢是上无我嘛？
油浸400个度的物件，做上啊，错解了物所碎，而即个完全无碍、微妙了义的一个道理。即样若这样下去，你长远看了，你团结了环境1000遍，可是对你来讲呢，又有什么意义呢？还不是一片的迷嘛？再讲看见，你若不是来去甲了悟，想讲伊较会讲安尼，伊较会讲安尼，就讲世尊咧讲条件诸相非常即见如来，你太会看再诸相，这相就是实实在在嘛。这钱就是钱，这树仔就是树仔啊！这人就是人啊，人就是人，女就是女啊！太会使这有相物件化作无相，你若你着伫这有相物件，你就当见出来。所以呢，咱要去甲想，要甲进入去甲想这个，咱来看了才欢喜。较无人为咧看见，看到，看到毋知食，毋知看，讲圣经讲啊，讲伊呢，含食了都毋知影，以为人咧发梦模式啊，若开始认真去咧研究含食落来，袂去食，乐意忘忧啊！伊若真正看了解了后呢，含什么烦恼拢无去啊！不知道之中只有你啊！含食了我倒袂记你家己讲人，所以无小啥，咱毋是，一本册看起来，就茫命上重甲上师，无法度人全心一致，安尼呢，咱才会当了解，愈袂了解。愈伫遮对遮有影响，愈重，愈重伫遮袂歹就愈精，袂歹若愈精，会等下机会自然愈精。所以咱来讲所以这微妙，微妙的这个了义的教义，伊会看详细看好啦。然后这个物件你若无了解，咱咧继续落，佮互你看咧环境看1000遍，这对你来讲呢？拢无什么意义，甚至呢，阁是一点傻对，咱来了解，是安尼讲。天朝不见大魔，岁见法，因修无上心，不说有上心，不知方便者，犹存离实欲。我今是讲，不胜自现前，唯属相受。我应无所得，是话念经贴啊，以名自贴，贴内下自贴。所以现场呢，听着玉祖连祖师家讲了后，伊来，所以这本来袂歹就签啦，袂歹就签啦。迄是一张安尼尔，砍一张人玉祖大师就小改编者，也会人伊就当了解，所以听起来人就是了解。互咱听10遍、20遍、30遍，咱嘛袂了解。可是咱天将听了后，不见得大悟，所以就说一句记啦讲啊。因修无上心，因为我是修这个无上的心啊，不说有上心，交这个佛在讲的。这个性就是有相的，无相像啊！我是修伫心，世尊佛是咧讲伫性啊，无相像。所以呢，先做来我是叫滴来讲啊，性心心来3者一贯，性摆做顶面，心摆做中，心摆伫下面，3者来一贯。这个中庸咧，俗单讲啊，道心相于心之主，人心当为天命的。那么哪当安尼呢？这个道心呢，足微妙，道心足微足细微，但道心才会度。人心足危险，才会得到安。道心度人心才会得到安。那么哪安尼呢？就要用为精有力的功夫啊，稳集修中来去做。咱大家嘛先无菩萨，这你对一经咱来讲足详细啊。所以呢，伊从这个心，伊拢修这个无上的这个心，
伊无去了解佛在讲的是咧讲性的本体啊，毋是咧讲心啊。所以你看，这名著这篇讲到尾讲得较尽心。你若顿思思来遐，名著去见牛羊是食老百见牛羊的，毋是少年见牛羊。先到牛羊摕来看，第一篇，因为咱要进入去修行，人到这世间来，命里若要担要破，你无法度进去。所以名著去见牛羊，牛羊讲所观切利益来，亦有意将有意而无果。名著道，王不为法理，亦有情义之意。王愿何以无果？大有愿何以无家？事事人愿何以无心？上下高清理是共归。你王讲啊，叫何以无果啊？大夫讲何以无家？事事人讲何以无心啊？上下有拢即个理来咧交情理啊，上下交情理，你即个国家能无去啊？到尾啊，名著到真心的会讲来讲啊，尽其心，达其性，立其性，即其天，存其心，养其性，随事天，要求不离，修是理事情。你就安讲，尽咱的心，因为心是性的一点啊，尽其心，达立其性，尽心了后，达进入去，达咱知性。知性了后，咱知天啊，尽其心则知其性，知其性则知天啊。知其性你当知天啊。存其心则养其性，所以是天啊。伊讲定是个实在，慢慢对遐物件，了甲受不起，赶紧受咱这心来当，受心理事情很紧。你看，伊对这命理界跳破了后，到尾讲你若当尽心知性，你就当成圣人啦。所以讲，明心见性，见性行为，加识加独学来讲就是。你若无明心，你就当见性；你若无尽其心，你就当知其性；你若无见性，你就行为。你要了解，一个假甲一个真的。我到底就来做对一步。伫遮又该在你，又来甲你理处。看你看后天较重，看先天较重。你若后天若看较轻，先天若看较重，你生活就成。你后天若看较重，先天。